30、12仙女送妈祖船。阿南来为大家解说，这幅彩绘描绘的是送妈祖的盛大场景。画面中的妈祖船乘风破浪，缓缓驶向远方，象征神明完成普渡与祈福后返回天界的庄严时刻。船身彩绘华丽，红金交错的纹饰象征祥瑞与庇佑。船上插立着旗帜与香柱，随风飘扬，气势宏伟壮观。在船的两侧，可见12位身着粉红衣裳的仙女列队而立，姿态优雅，负责护驾与引领神舟前行。据传，在仪式举行时，村民会聚集在岸边焚香祈祷，目送妈祖乘船起航，祈愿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这项传统仪式不仅展现信众对妈祖的崇敬，也蕴含着深厚的文化象征。